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上电子。今天咱们修这个美的空调的外机板。这个美的空调的外机板，这个 PFC 电感没有带来，那么我呢直接把这个整流桥的正极输出端接到了这个 PFC 滤波电容的正极，这样就能够正常使用了。好，下面我们开始维修。这个就是 PFC 输出滤波电容，这端是220伏输入。现在呢是低压电源坏了，我们现在插电以后是没有任何反应的。现在这个电阻，这个应该是个电流取样电阻 1.2 欧的电阻损坏了，我给它买回来了。那么还有这个芯片在这儿，芯片也坏了，然后我也给它买回来了。这个 1.2 欧的电阻也给它买回来了。那么我检测了光偶和431没有问题，那么我们下面把这个芯片还有这个电阻给它换掉。忘了跟大家说，它们主要损坏的原因是因为我们这个二极管短路了。我们用二极管档测量一下，这个输出二极管一短路之后，后边由于电流偏大，就容易把电源烧毁。我们看这个二极管已经击穿了，正反向都是通的。我们再把这个二极管给它换掉，这是我买的同型号的二极管，给它换上。好，把原件放好以后，我们就给它焊上。好，焊接完毕，我们测量一下它的输出电压，标准的12伏 12.13。我们再测量一下它这个15伏。15.02 也是正常的。那么我们测量一下它的300伏输入，这个位置299，正常的。我们再测量它的这个引脚，这个引脚是6角，17.31伏，是供电角17.30，然后它的4角稳压引脚1.2伏，这个是接地角，然后这边有一个电流取样角 6.7 毫伏。我们可以测量一下它的频率，同样这个黑标笔要接到这个负极，然后红标笔接到它的这个300伏的位置。我们看它的频率是45千赫。这个芯片的工作电压可以达到380-90伏，因为它工作在 PFC 电路的后边。好，我们看一切正常了，我们插电。我们的检测仪亮了，然后我们选择美的 E， 然后确定。我们看温度25度、27度、25度，然后我们按制冷。我们看电机旋转了，运行频率在上升。好，今天咱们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